大家还记得今年发生的一起事故吗？就是地中海航运，它旗下有一艘叫做 MSC 密歇根7号的这艘集装箱船，就是那艘在美国查尔斯顿港出港的时候，由于主机故障，这个船就停不下来啊，高速通过大桥那起事故。那目前呢，原因已经调查清楚了，主因就是该船的主发动机调速器控制连杆断开，从而就导致安装的推进控制系统无法运行，这就是原因。那么在7月23号的时候，经历了45天之后，这条船就被保释了，就放行离港。那这个事故呢，就是一场非常典型的由于主机故障而引起的有惊无险的事故。还好是在港口哈，要是在大洋中航行，这个就麻烦了。所以说大洋中航行，如果主机发生故障怎么办呢？这个也是很多朋友提出的问题。因为你在港口发生这样的问题倒不大哈，因为有引水员、有拖轮、有技师、有备品等等一应俱全，大不了把它拖到船厂里去维修。可是大洋就不一样了，对吧？大洋是什么概念？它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也没有个修理厂，也没有 4S 店，所以呢还得靠船员自己。那么在海上航行期间，轮船的发动机到底会发生什么类型的故障呢？那发生的概率、修复的概率又是多少呢？有没有可能就直接挂掉也开不动了呢？那今天咱们就聊聊这个话题哈，顺便呢到机舱的库房，咱们看看备品啊、工作间什么的。那第一个呢就是一般性的故障，那这种故障是经常见的哈。你比如说吧，我们现在先进的大型集装箱船，它的主机一般都是电喷的啊，电子控制的。由于这个主机运转的时候，它会产生震动或者高温等等这些原因呢，有时候会造成这个线路故障，是吧？线路故障、接触不良等等。虽然这些个线路是错综复杂的，大家看，这只是其中的一个这个配电箱哈，我打开一个给大家看一看。而实际上，像这样的配电箱满船都是啊。假如说这个线路出现故障呢，那么轮机员收到报警之后，他都会根据不同的情况来安排维修啊，查找原因。但这就是轮机员的日常工作了啊，所以呢，这种故障的几率呢是很常见的。那问题大一点的故障，比如说主机的 slow down 或者是 shut down， 这个 slow down 就是主机被动减速的意思啊，那个 shut down 呢就是主机由于故障而停车。那造成这个的原因是很多的，我们就先来看一下有个报警的列表哈，给大家看一看。我们看这个控制面板，比如说这些原因都可以造成主机的 slow down， 就是主机的减速，这些就是它的原因啊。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些呢就是它 shut down， 就是主机停车自动停车的啊，这些原因都可以导致。这是我们从控制面板上可以读取它的原因啊。那既然形成的原因这么多，就给大家随口咱举个例子吧。你比如说导致这个主机减速的这种故障啊，比如说这个滑油低压、排气高温等等这些原因呢都会导致。那轮机员肯定他也会尽快的寻找原因啊，比如说这个滑油泵坏掉了一台，那可以直接更换备用的。那我们呢就去现场看一看。这个就是我船的低压配电盘间，大家看这个还是规模不小哈。那这样的配电盘间呢有2个，另外还有一个高压的啊。那我们就跟着帅帅的2管轮一起找到这个滑油泵的控制开关。那我们来到这个低压配电间哈，我们2管轮帮我们讲一讲。那这个呢就是什么？这就是我们的主机滑油泵。主机滑油泵。对，我们总共有2个泵，一个是备用，一个是主用。那我们现在2号泵在进行主用，那我们的1号泵呢，就现在直接做备用。当2号泵出现问题，1号泵会自动接上。那我们要看一下2号泵。是这样。现在用的是2号，所以那1号的蓝灯就亮哈，它在备用。下就是2号泵，那2号泵的话正在运转。这是2号泵，你可以看到2号泵正在运转。如果这2个都挂掉，这2个挂掉就是要马上做滑油泵的维修。滑油泵的维修，就是说这个就是1号和2号就互为备用，互为备用。如果2个全挂掉，就必须大修，马上大修。那这时候主机就运转不了了，肯定运转不了，因为它是给每一个缸都提供滑油的，所以说不是分缸的事情。
那我们到现场看一看吧。大家看这边有写哈，这是2号主机滑油泵。那这个表呢，大家看是有压力的，代表呢这个泵它正在使用当中。再过去看一看那个1号啊，1号在这边，这里就是。那我们明显看到它的这个压力表呢是归0的啊，是0，所以呢代表它没有在使用。那这2台泵就是主机的滑油泵。但是我们假设这个2台泵它一起都坏掉了啊，备用哪个也没有用，坏掉了，这个问题就大了。这主机啊会由于自我保护而自动停车，我们就是刚才讲的那个shut down。那这时候呢，这个问题确实就已经很严重了，只能说停船了，然后做这个滑油泵的拆解和大修，直到最后把它修好为止。当然了，这种几率几乎是没有的哈，那除非是全船跳电啊那一种啊才有了。所以这个几率非常非常的低。那还有一种情况呢，就叫封缸航行。你比如说吧，某个缸的活塞环就断裂了，而正好这时候船上又没有备品啊，这么假设啊，那这时候只能把这个缸的活塞给它叼出来，封缸航行。也就是说，这个缸不让它运作啊，其他的照样运作。但是呢，这属于紧急的这个大工程了啊。这个封缸之后是可以航行的，但是速度会减慢，船速减慢。这封缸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情，有着严格的操作程序，而且呢是要一步一步按照这个程序做才能完成。一般来说呢，封一个缸至少要8小时以上的时间才能完成。那封缸的概率也是极低的啊，你能遇到封缸，哎，你就是天选之人了。那最为严重的那就是主机全部挂掉。咱还是举例子吧，这个比如说吧，主机的曲管箱就是曲轴箱啊，它爆炸了。造成这机件大面积的损坏，而没有办法维修，就你想修也修不成啊。这时候只能通过公司来安排远洋的拖轮来进行救助，给你这个大船呢，你拖到就近的港口，到船厂里面去修。当然，这种发生的几率它就不是极低了，但是几乎不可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曲轴箱它有一个装备，叫做防爆泄压门。什么叫防爆泄压门呢？我们去现场去看。这个就是防爆泄压门，这黑黑颜色的，大家看很多黑黑颜色的，这就是。当这个曲轴箱里边发生爆炸的时候，它就会优先从这个泄压门，就这个黑色的这个泄压门里边，把这个压力给它释放出去，从而呢就起到保护的作用。这个就叫防爆泄压门啊。以前船上有位大管轮曾经说过一句话，我觉得很贴切哈，现在还记得。他说，机舱所有的一切都是围绕着发动机进行的，都是为这台主机服务的。那主机周围大家看啊，有各种这个活塞哈，各种的这个特殊工具，像什么底座啊、什么支架呀，反正形状各异，这些东西，它们应该都是为主机吊缸服务的哈。那么库房里也是一样，各种备品备件千奇百怪，大大小小是应有尽有啊。还有机舱的车间，你像什么车床、钻台、电焊机啊、切割打磨，反正在里边就可劲儿的造吧。基本上一些个机械的硬件、临时的替代品都可以制作出来。所以说，我们通过上述的简单描述，就可以得出结论：轮船在茫茫大海中航行，船员是有足够的能力可以应对几乎一切发生的故障。你能想得到的，他们早都想到了，并且做好了充足的防范和准备。这个就是现代大型商船的安全保障。好了，那这期咱们就聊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和订阅，下期再见。